顿火箭度过了一个还算圆满的赛季。他们尽管倒在了西部决赛上，但是他们可是唯一可以能将金州勇士逼到绝境的球队。火箭曾3-2领先获得赛点，如果不是克里斯保罗受伤，或许火箭有极大的希望杀进总决赛，并最终拿下总冠军。但现在说什么也于事无补了，这或许就是天意吧。火箭只能将这个目标放到明年了。好的是球队的基石詹姆斯·哈登终于是获得了17-18赛季的常规赛 MVP， 这对于火箭绝对是利好。不过火箭昔日的旧将快船后卫帕特里克·贝弗利在今天接受采访时，却对前队友哈登获得2017-18赛季 MVP 一事感到有点不满意。贝弗利认为哈登不应该这么晚才获得 MVP， 这是对哈登的不公平。他其实早在前2到3年就能得到 MVP 了。贝弗利说道，说真的，我一直觉得过去2-3年他都应该得到 MVP 的。像他那样在过去6年扛着球队和城市前进，真的令人感到难以置信。而随后谈到和火箭关系的时候，贝弗利称他现在仍然会和老队友们保持着密切的联系，他和火箭的管理层也没有断了联系。贝弗利还直言他今夏会在休斯顿举办了他的个人训练营，同时他还表示他本希望火箭能在今年击败勇士的，可惜最后失败了。但贝弗利仍然对于火箭上赛季取得的成功感到满意，就像他自己成功一样。贝弗利说道，我一直在和埃里克戈登等队友保持着交流，我和他们之间打造了一种稳固的关系。你知道的，我讨厌勇士，我本希望火箭可以击败他们，但他们最终还是差了一点。但我仍然为他们上赛季所取得的成功感到非常高兴。贝弗利2017-18赛季常规赛只为快船出场了11场比赛，场均上场30.4分钟，能够得到12.2分、4.1篮板、2.9助攻、1.64抢断。很显然的是，贝弗利是真的不舍得离开火箭呀。他爱休斯顿这座城市，他曾经发誓自己会永远吃休城的垃圾狗，而且黑贝也有点不甘心呀，因为他太想击败勇士了。可惜勇士遇到伤病，在14-15赛季火箭系绝打勇士，贝弗利倒下了。上赛季火箭碰勇士，贝弗利又被交易到了快船。贝弗利在火箭的时候一直是詹姆斯·哈登身边的带刀侍卫，他的球风铁血，场上就爱和人搏命，这种精神经常会激励队友的士气，是火箭独一无二的精神领袖。无论是雷霆的威少，还是勇士的斯蒂芬·库里，贝弗利遇到他们总是特别的来劲。当然，贝弗利防守虽然看着很凶悍，但却非常干净，他只会不断给进攻者带来厌烦的情绪。他的垃圾话、贴身防守、肉搏，确实是死亡缠跳都不为过。如果在未来火箭能接回贝弗利，那么绝对是圆满了。